100只大象撞都不坏的门是怎样的概念？当你想把你的屋子改造成一个私人的娱乐场所，比如 KTV room， 然后唱 K 啊、听歌啊，但是你又怕吵到其他人的家，应该怎样做？我今天带你去看。这个就是我的partner DY Hi-Fi， 它是专做隔音的。所以这一间房间它是用了什么科技，还是什么技术，可以导致到它变成这样重的隔音？我们交给专业人士来讲解。来，各位朋友，这边其实后面就是一副 sliding door， OK， 没有墙壁，我们都有 formula 帮它做成20个 layer， OK， 只有1尺厚罢了 ，OK， 最少可以 block 45个 dB，OK， 大家我让你知道一间房间临近度的情况下是多少个 dB， 哦，我们有数据测试的。对，67啊！现在我开音乐。OK， 112，各位朋友不要小看这个门啊 ，OK。180公斤啊，而且是用 high pressure lock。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，真正隔音门全部是整个框一起来的，好，4层塑胶。OK， 不要小看它，180公斤啊，掉下来真的会打死人的。我们不是用嘴巴讲，肯定有一个东西给我们一个数据。比如这个门，关了门，接下来我们就测试在外面它的声音会隔到多少。我们的隔音效果不只是隔音墙，就算是 sliding door 这样子，它也可以隔到这样子的效果的声音。所以你不需要担心你在里面开 party 啊、唱歌啊，你的邻居会投诉你。这个就是我们最强的地方。